Tender structure tongue zictina, dear Slummer Baconso, Tender ton be chuji, charambe, Sambrando batam chidenders, Walton Sav Lamaran Bochi, Dr. Shore Pamir Dan Juni, Quatin Chimburgoni, Gibson. Quand tu viens, tu veux salter sur le Zamlan Zibijan, un charni dans Tuji Lortonian Bin Tongava, Nakto de Tambarabi, Terjujan, Korndi, Chukar, Tobi, Honchinba, Jimmy the Wood Zira Javla, Solova, and the Hipshak and Kinandola, Gypsy, Jimmy the Wood Zirayon to let to Terms of the Water Saran and Amki Nam Jeropa. Jimmy the Lambi Javla, Solova, and the Paban Jictina one sugar to Jim Chill. Drova Tarale Jodabi, the Honancho, Jits the Tondan Honchin and Nam Jeropa. Jimmy the Jalvi, Maker, Solova, and the Shester Jalvi, Stable, Javal. North be one sugar kawar, someone from Chodungaler to learn. Jimmy the Chudia, one borough, Solova, and Thomas, dear Sanya, Bouton, Montreal Manor, Samantons at the bar, Sav Lama, dear Chuji. Tembi Nimi Javla Solova and Sancho Kurungun Jeremba Mala Kanza Chirkirton Ban Honcheneba Garden along to the Zobalim Didesel. We met a Naka one for Solova and Tonji Gombi, Shenla, Semla, Po, Semni Tonjin, B. Ronjalerton, Roma Gombi, Tutsaderni Pata. Herjul Tinium should bavo Domizela Wunber Shanch Quadrutan Jalmson Salms at the bar, Savlami Javla, Solova and the Corson took you, Shinji, loved the Sol, Tonjiter Gomba, Tobere, Shinji, Roxeloki, Jankaman Salapip. Choose the Domi, Tamtan, your batan, Kanumza, Churki, Moro, Sige, Jim Chotan Barnga, Gibson, or New D, Tandru, Jalsa, Quarta, and Choman, Sosor, Kalachurtonaba. Tartu, Dorjin, Chansara, and Gomza, the woman, Chuji, Potana, Tirsum Sergi, Kanjingo, Onyed, Ransom Churka, Monusum Tons de Pa, Sav Lama, Namla, Solova, and Shertarazon, Yelna, Tabatan, Northern Zimbi, Simil, Tolvatan, Varto, Watersalarongo, Hibar, Tirsum of Dirsa, Namji, Tuji. Chinji Ronjide Tolvare Shenji Lo Namkatam Nyambi Simchin Tamchiki Don the Yonta Brazubi Sanji Kebji here Nata Damba Chabdo Durjin Chanchimbo Compon Kitsin Danila Tobrepsha Tetober Shavich Zobachimbo Honchin Yetik Mundu Tree Kanzon Lami Jalontan Zimdin Dani them Jinim Chabrepshibala Tomar Laton, Varta, Jonton, Tamar and Jukton, Samio Bali, Ti Tombo, Laton, Sony, Aniba, Jonton Shepag Kamian, Tela, Tom Shi, Mundu, Tam Nangar Mundu, Nyamlin, Rmuzi, Chal, Nilam Poet, Samio Bali, Tombo, Sony, Aniba Kamian, Aniba, Tam Nangar Mundu, La Lam, Tamchit, Merdo. Capson Rova, Tabachimbo, Shanchim Chok, the same Kidba, Garkin, Dictub Joma, Dorji, Sanqui, Gomdi, Tinkin Sopsak by Mandel, the Jechik Chertok shot by Cassili Sopsak, Topi, Hirangilla, Shavi, Tapkin, Tarchin by Laminam Jurton, to your Pali,
tombo ni tini kont soni re lam tham chi jermer do chapsan do wa ta thba chimbu shan chim chog de sem ki pa ter ni de kont soni ta tereng ka su samba ngar kin er dig jub jwa dorji sen hui gomdi sha ba ka kam ni yen so 顶礼当根本上是，祈祷当根本上是赐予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际，一切有情即生皆能获得十生无知之金刚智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隆庆心地前行引导文，普贤上师言教与前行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初首义、中论义、后记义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论义。论义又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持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二。第二不共内前行又分为诸僧道之即时皈依、虚入大乘、发殊胜菩提心、清净为愿罪障、念修金刚萨埵、积累损阳之量之共曼扎乐。顿然断除思末之故沙利积累之量，自相续圣其正悟智慧之究竟方便，上师瑜伽分6个科判，而前两者，诸僧道之即时皈依引导和趋入大乘发殊胜菩提心引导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三，清净为愿罪障，念修金刚萨埵。단디 도심 곰디라 종샤 드바타 드방운즘 바타 종슬 그 님보토 제 샤바 요발레 tombo ta 종샤 드바 다 드방운즘 설세 군으로 공터 손니 다 종슬 그 종식 dio odorji san ko gumdi nimbosto je shaba kat tela tasan ke tenji stop dan sanjin bi stop dan dombi stop da nimbo kan sho bi stop se de top je on que tombo sam de carte compte son tsarata tera nimbo kan sho bi stop shaba kat tis 今天所宣的是念修金刚萨埵。念修金刚萨埵有分为认识所尽之罪障和冷静之是对之逆者方便，而认识所尽的罪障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是冷静，就是对之逆的方便。那么此有分为所依对之逆、眼观对之逆、返回对之逆和显心对之逆分四，而前三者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是第四显心对之逆。哦呀，对，那个当地当这您不跟的说别都是都觉得人是这对比啊，您不如给来刚只把刚只把当前边的gelva知道几把了，相差了吧。 人家说那么来，即使也让我当，给予啥吧，想吃的我哇，我们把当就比想吃的什么几把，你那个马去比我中啊说，的啦你不跟着说比多不是那的事。 显心对之逆是指尽心尽力奉行对之往昔所造的罪孽，往昔所造罪业的善业。 尤其是顶礼佛及佛子，随喜他人福德，一切善根回向菩提，发愿心菩提心，护持无畏实相之本体等等，这些都属于是显心对之逆。哦呀，对，他对，多那你不跟着说比多生都觉得人个他考生工的礼当，你们把个这把当，学习这把当，我是这把送个。 ngarsi cendorna diba ta jubak ti nimbola reng rgi li quand juba yons zuba tamchitala ta nimbu kand shobi stop zeneres 那么总之，这个现心对之逆呢，就是往昔所造的孽障、烦恼障、所知障和习气障，一切的罪障、罪孽和障碍呢，尽心尽意的，就是说奉行善法而做对治，就称之为是现心对之逆。哦呀，对，为那原来吧，这啦，相差了吧，啦，
nimbo kan de shobi top sinri zanji sonum la ta zanji sonum sing du de zanji rgiwa jbala jis yaron wa shi ji tawnana ta tarta nimbo kan de shobi top 다 랑진 지르기 위자와 탐치드 조비샹치 파마 심친 탐치 조비샹치 토비시르드 르모와시 기타 님보 컨데 쇼비 토비 다가 다타 몬바크 샹치지 셈다 주바 샹치지 셈지 기타원 님보 컨데 쇼비 토비 다가 니루 마추비고 모선레 테르타와 코나나테 셈지 니루 그 뭐 집심 바다원한테 정지다원한테 아니 북한도 쇼비 또 세너레스 比如说，顶礼佛与佛子也称之为是现行对治力，随喜他人的佛德。他人的佛德是什么呢？比如说，他人做善业，随喜他人做善业，就也称之为是现行对治力。那么就是自他所做的善根，就为一切父母得到这个佛果啊，回向菩提，也称为现行对治力。发原菩提心和行菩提心，也称之为是现行对治力。同样的，扶持无为的这个实相的本体，也就是无知，就是如般心智这个本面呢，那么此也称之为是现行对治力。哦，也对，但我你们大部分不去说嘛这个gom jagna zi yon resum ngar sonrab ja li zuba tan njote jibe sonrab tenit jen khi son sonrab te jen ber tsambi nawe me de shone di sunne kamdan de shente sonrab jemba layon nawe mampurt ran shon ardikba kakba layon ngo chonwal ran le sapa metam shibe taborambo chegjite tonte tekaran yende ngarsipe dikbi pompo rerab tsam yotya ngo tonwa kachigla ndakba yen sonne tinna re yen sonne re son 从前无等他波仁波切的一个修行弟子向他请教，他往昔以贩卖佛经为生，如今想起来真是追悔莫及。请问上师，我该如何进行忏悔呢？仁波切说：“就照那些经典吧。”于是那个人着手去照经典，结果经常心思外散。他又怀着十分沮丧的心情前去上师前面汇报说：“照经的时我心思是经常散乱的。对于忏悔罪孽来说，恐怕没有比护持本性更深深的吧。”上师异常欢喜地说：“实际上就是如此。纵然往昔所造的罪孽即如三往，也能在现见本性瞬间得以清净的。”哦，也对。但是，但的yatana son ka nimbo kan de shobir to sing du jita giwili dipsik kambo ta na nimbo kan de shobir to tinan ka shang sal sonum la jisi yaron wa shang chip to ngwa molam she jita nante dikba shabala chok to ngana res tinan ka yang ki chabar chawn na te aghnil ma chip ngo chong jita nan ta dikba shik nan ka chok to cherba te yin res 那么刚才所宣现行对治力是尽力奉行善法，那么就称之为现行对治力。那么其中的顶礼佛与佛子随喜他人做善业，或者是一切善根回向给菩提。那么其中的就是护持心智实相、心智本面，那么这个是属于是现行对治力最殊胜的现行对治力。也对，对，因此这个人呢，我呢，大波人不去，他妈的，我们讲的是有啥？这个的我。 sonrab ka luising du jita tati sonrab ka yun flizit zitan ta tanda da njopa chi da ta takboram bo chela yara jida da kongutri da sonrab ka leyin zizitana ta ga te shaqwa chiz gonri zidigan ta chir ka sonrab zlis ta ga sonrab z te jenji kungo tsam singana ta sonrab zing du jari kwanjir da dina ta ta re tendi
소럽 집생 지고는 고 잠들이디거나 다 나오에 몽오즈 요티고는데 이라 금다나 손데 kunga tiri nawe sorup zivzenchi na nawe membo zivshengane ta tiraga na te ku ta sorup ke yun zin te an shekbaz na te anilig mahchi be ko ngo chon argag yarjidi kanate takboram bochi tu jida ta tona shekwa tamchinan go na te tab chugd jarwna ta na te anilig mahchi be ko ngo chon te yin ter gonri sonres。 那么为什么这胡子星星最为殊胜呢？以前就是有一个塔波仁波切的这个实修，就是实修的这个弟子。那么这是他就是以前就是贩卖佛经就为生。那么就后来就想起来以后，就是最后末期就问无等塔波仁波切，就说我应该如何去忏悔呢？那么就是无等塔波仁波切就是怎么说呢？就是照这些经典是什么？也就是大藏经。那么于是呢，这个人就着手去照这个大藏经或经典。那么照这个经典知识，经常就是说性散乱。那么散乱知识由他非常沮丧到这个他的上司前去汇报，他在经典时就是照这个经典时经常心思散乱，因此这个对忏悔来说就是无法拒议。那么就是忏悔的话，护持心性是不是更加殊胜呢？那么当时这个他的上司无等塔波仁波切非常欢喜的说，是，就是说忏悔罪孽当中护持心性是更为殊胜的，应该这样去做的。哦耶，但是等的当然都把想完了，想起这什么公巴当，你路马去别人中啊，你嘞。 zapa mipe ndriyan tieg ni ta master gone odurji sango gomdi ditsem bebjon shibatan yige java so yige java dava so yenres 因此，尽除罪孽的方法没有比修菩提心以及恒实护持无为实相更为神圣的了。在这里，也要不离开此两者的基础上，观修金刚萨埵，降下甘露。 净除罪障、念诵白字名等等。哦呀，这这你不都是大把真病呢？这多什工地是把我单得到过那些。那么在1年10顿击之内之后，就进入真正练修金刚萨埵。哦呀，这他过他呢，多什工地是比较是。 다 상집지 셈지 다는 데 따르딱 아니르 마치 보고 모트가 아니까 거는 다 르젠다 존다 디스탄트나 도르심 곰딥시다 데츠 베비존다는 이게 잡아서 돈짓도 다 시apa 탐치는 건 축득되는데 임버트 더 송야카 더다르스 那么大众知道了吧？总之就是心经，就是练修金刚萨埵知识，就是说菩提心一直恒实护持这个无为之实相，是两者的基础之上，就是观修金刚萨埵，降下甘露，净除罪障，念诵白字名的话，是忏悔罪障当中最为殊胜的。哦呀，这个，但是上去之心的内容嘛，区别个，大瓦个认真。 因此，这个就是说，菩提心或者说护持无为之实相，这两者是就是为基础是非常关要的。哦呀，第三的多什么工地些工人的嘛多，然后啥子个上去个什么个这个马子呢？是但呢，这个大瓦个这个马子呢？是个多什么工地是先拿。 다 장다 정글리오다는 단 도르나 도르심 곰디 아랑그 용 타바즈 세군람 산니 바즈시 나 터타와 그 쇼치 그 셈그 찌기선지다 다치가 니르 마치 비스타와 그지 딘딘딘다 세군라 뜨기선지다 칼치 송요 크나 터타와 고스 因此，只顾此两者摄受且练修金刚萨埵，必须要这样做的。如果就是菩提心没有摄受，或者是护持无为的实相没有摄受，且练修金刚萨埵，当然是殊胜的。但是说
年修金刚扎主居住形象的，就是说江夏甘露净土罪障年诵白子明的话，居住形象是无法做到，因此之故，两者在这个色受的基础之上而去这个观修这个金刚萨埵的。哦，也对。但的对了的。相信这些这些个生意，当年的马去北京，从这地单的那多少工的些，国从这的马拉大其实工的这个东德些工的啊，对了，那对东德全部都有那些。也就是说，菩提心色受或者说护持无为实相，就是色受的基础之上观修金刚萨埵，这个是非常关要的。哦，也对，对到个10年。当多少工地，我是比较深，当都知道的，对，工工人士。以此为基础，而在观修金刚萨埵之时，应该如此般而去观修的。让你他们当你必须那刚咱们等个南克，本马格布，那马东达西工，第一单的大约正库。nya kang asig gum nya kang zirwate chechong ge chen mayin je dawi chahi tamchi de kha kan ge chechong ge dawasta ba shuk tamchi la yayo chanchok mi par jilin yoba yopi ton yenaso。那么首先呢，自己观想之时，首先呢，自己平平常常的安住下来，在这个头顶的上方1间左右的虚空中观想一朵千般莲花，它的上面有一轮圆月。所谓的圆并不是指它的大小的尺度，而是指明月的所有部分是完整无缺的，就像实物的月亮一样，毫无弯弯曲曲，而是圆溜溜的意思。哦呀，这里有把东人那送要跟那的。这人送的，他这个呢，让你他们的你必须要送去到那的，让你他们生对的，他人，他个人个理，那也得什么些个呢？他们是其实呢，他个人个理我也什么的，他们说呢，他这个他们是呢，对吧？对吧？我这这样子，他们是他工具的了呢，让你他们生对他们是这些。那么首先就是自己平平常常会平凡，这个平凡就是现今我们这个身语意，也就是居住罪障和习气的这样一种身，就称之为是平常的。对，让你他们当你必须，这个修日生的地方呢，谈的那了修日些，可能的那了成有啥的那修日些呢，这个修日的呢，也来，他跟个。等个南克尔送去到呢，他只讲个下只讲些人的只讲的就是，他们这个等个南克尔啦，的本马格布南马东德瓦西的公共的意思。就是在头顶上就在自己的梵穴之上，1间左右就是一间左右，应该是1肘高的虚空中就观想一朵千般的白莲花。对，他们是公。第一单的大约正库尔nya kan wasi gom son tati metok pamma ke stand pamma ke bunda ma ston darwasi gom yo di stand na dawi jeng kur nya kan wa sing du jita na tan dorna chi chonga ke dawa sta de yayo tan chanchok kan min nis kon na te haraji 다 지금 월kel이 팀즈 요는다즈 팀즈 곰 티뇨는 냐카와 생기지더리네 데르타와스 곰 고스 那观想的一朵千般百莲花之上呢，就是观想一个就是一轮圆月。那么这个圆月就是如同这个实物的月亮般的，毫无弯弯曲曲，而是圆溜溜的这样一种这个圆月轮，观想在这个千般莲花之上。哦呀，对。第大个第三的呢，红一个干部是，我是正当的丹巴西个公共的意思。接下来在观想在月轮上有一个光闪闪的这个白色的红字。哦呀，对，红一个干部我是正当的丹巴西公，对，我是拿送出那是公共的意思，人。
mi lula hon tele wozir jemmi lula son jemma lula hon tele wozir trod so yocha ran lula tu mekason 那么就是这个白色的轰就发出这个很多光芒的这样一种轰字。那么虽然其他的宗派有观想从轰字发光会收光等步骤，但是最终并没有这种观想。我也得，今年这几个轰一个电影的年节呢，我第什么赛季他们真地平我从没得突击点做的。Wardan Sav Lama Yimbala, Arnamba Lonsu Zobi, que Tombardorji Sanwa, comme Dokarpo, quand Pombola, Niman Bumki, Inkibasta, Jalsi, Cherni, Cher Rictonker, Dorji, Singaba, Tukar Tot Pi, Sertin Zamba. yon arnar tong que la tenba jab dorji tellement tong juba a terta gomgos 那么然后观想一瞬间，红字就变成了本体为30主符的总集，无等大悲宝藏具的根本上师，而形象是宝身的本师金刚萨埵。它的身色呢，就是洁白宛如10万个太阳照耀在雪山上一般，一面耳壁，右手在胸前，就是握持表示明空的无故金刚杵。那么右手依于腰肌，就是部分握着代表先空的这个金刚铃，双手金刚加趺坐，如是而观想。我也得过那的的红一的这个年节的的我他多那在那嘛引巴拉。Arnambat Ordorji Sanwa, Terta Dorna, Lonsu Zobirke, comme Dokarbokor, Pombola, Niman Bungin Partav, Terta Dorna, Jarchi Cherni, Cher Ibana, Ordorji Singa Batukerto Bitsatin Zamba, Cher Yombana, Arnestong Kalartim Yomba. Jiaoni Ordorji tellement tongue Juba, Tatarta Gomgos. 这一点应该知道了吧？就这个轰字，刚才观想的轰字，就刹那间就是变成了，本体为上师，形象为这个金刚萨埵，也就是宝身像的金刚萨埵。它的身色呢，就是说洁白宛如10万个太阳照耀在这个雪山上一面两臂。那么右手在胸前，就是握持着表示明空的无故金刚杵。 左手就是因为腰肌部分就是握着代表先空双运的这样一种金刚铃，双主金刚加趺坐，如是而做观想。我也得，只要你都是这么中给学巴斯，他们是讲，这啦龙须做比前期出什级这巴斯，当他们是讲过是。身上以13种报身服饰庄严，如是去观想。我也得。 대형 달지 치구 르나다 런부치 젠리 송그다테 론슈 조비 젠차 쯧슴지 띠요네 송그다테 론슈 조비 젠차 쯧슴 또 달지 치구 르나다 런부치 젠 제포테 다테 론슈 조비 치 젠차 쯧슴 던주 인사 그때리스 那么就是13种宝身符，就是说绫罗无一和珍宝八识。那么此等就是说报身符的13种服饰，那也就是说13种服饰，绫罗无一和珍宝八识属于是13种报身的服饰。哦呀，对，当不带起切骨牙是呀，他那带起切骨牙是就本当是多有当你大声当什么？ Keragta, je, Amatita, Rnaota, Tata Tarchik, Gnasi, Lonki Janchep Chusumnang, Tarchik, Gnasi, Teresi. 那么其中的绫罗无一就是指面纽、门佩戴、腰带、裙子，就称之为是绫罗无一。哦呀，对，Tarchik, Gnasi, 就本身的Tarta. Asuk ndana thara yoji se gunurita yoji pinyon andinyo choban se oak choban sing dujide
그리고 조변생들이 그거 또 용서해주죠. 또 용서인도지도 다선 디또 킵드나타라 드리다데 요지 정보 세군으랬다 팀용 또 용서 그거 다선 지디다서 디트란치다는 요지티뇨 다선 우리 디야란치다 이제 다선 셋 대개라는 대개락들 대어 마티네 마다 다선 그 마감 그 가만데 세군으랬다 팀다 마트리스 요지 팀용 마트리스는 首先就是说这个面钮就是说是戴在头上的，那么这个披肩披吧，没披，肩披吧就是披在这个肩上的，那么飘带就是吊在两边的，那么腰带就是腰带，那么裙子就是下面的这个裙子。哦，也对，但是人不去个肩那上的，我肩的，年肩的，哎呀，你洗的嘴巴的。지바당 아니 다가 응거진 다섬 홍진 아니 시드지바다 이제 도할다 심모도 아니 시드지바다 링아 다가 샤드 아니 시드지바 쭉 그거 소르듬 남식도집에는 든 그거 자우드니 식도집하다 jet 단테 럼보치 jet tes타르스 接着是珍宝八饰，头饰算一，耳环就是2个算一，就是第2。那么行年第3，披穿是吧？披穿就是2个算一，就是3。璎珞就是第4，手镯2个算一，就属于是第5。指环就是所有指环或者2个算一，就是第6。那么第7，那么主镯就是2个算一，就是第8，称之为是珍宝八饰。哦呀，对不对？我这大得我人生都觉得我来年前那边就这样，我人生得呢，对我课上这当然也这么写的，我那个人得。그게 년진 생비기도 니나 하스냐는 엔다나트라 따라가지요 년진 생들이 년진지 그게 응거진 생비기도 딩거나 제여지도 응거진지 그게 홍진 생비기도 니 홍바가 하스냐는 안데라 젠차시고 누리때요지요 홍진 생에서 그게 도할 생두지도 딜란드나 요지든요 도할 생내고 도할 생두지도 뜨나 젠차조지들 그거 심 도할 생지 아도 리고 당이 먹거든 심모 도 생두지도 요티 치즈 요지든요 심모도나 중아든요 심모도는 다 먹거든 단도르나더니 시들 도할 생두지들 그거 시작드 생두지도 뜨나 요지 시작도 되요 시작됐을 그거 소르듭 생두지도 소르모차가 잖아요 요지도 소르듭 생 그거 작듭 생두지도 깨만 그 마티 작건 거나 요지세 그누레티 때나라 작듭 생두지 작건 그잖아 어더 요지도 작듭 생 다팀스 그다 롱크 그 잔차 럼보치 젠 제포트 따뜻 제포레스 头饰就是戴在头上的这个装饰，耳环就是戴在耳朵里的这个耳环，项链就是戴在这个颈项上的项链，穿臂就是说这个手臂上戴的这个就是如同手镯般的这个就称之为穿臂，璎珞就是比这个戴在脖子上的项链更长的就叫璎珞，手镯就是戴在手上的，指环就是戴在指上手指上的，那么就是主镯就是戴在这个跟手镯一样的戴在这个腿上的小腿上的这种主镯，那么此等就称之为是珍宝，也就是13宝生服饰当中的珍宝八饰。哦呀，对，他这个的진짜 고고 그 셈라 히고 뜻치르지나 죽던다 카도다 거입세 군리아 때문에 히고 뜻치르지나 도르심 곰데 값스 뜻차가다 다 리리 흔드네 다 곰 셈라
萨顿住过那热水。那么此等要认识，比如说是坐姿或者肤色，或者说这个手指，或者说服饰，那么此等都要认识。为什么呢？在观修金刚萨埵之时，此等都要此地都要明观的。哦也对，的光就顿住光过那热，他的离东部话是个也那我们光比较是，热很的那光过那，当我讲的还是这个就是讲那个好家有的光马他们那个光个有什么的那个盘的马人。热很的呢，顿住马sem了萨了顿住过那热些。初学者的话，应该一个一个的次第去观想，而不应该狂惑无法观想而说我在观想，不应该这样，而就是一个一个的次第而做观想。哦也对，嘛都这个离东话这个当sem了就是讲那个用话是讲那个听着sem用话当些马牛那个这个光比较是他这个多几生活这个他。comme docteur chance na jen chalu yons zo batam chit manji na chalam sir sar tab se guna kamo yenre ne te dorsim gomdi she bikas riri khandne te sar gomji te karchen res 因为初学者的话，就是一开始金刚萨埵的这些辅饰没有，就是说没有交杂，没有交杂，而观想是很难做到的。因个初学者的话，这样次第，而且一个一个次第去明观是非常关要的。哦呀，对。这热很的呢，过去那地个呢，天大声高呢龙个那嘞，大几千个伢头，人不去个jet sing的经历么的jet chap chuk什的这个说马希呢，这个你过那马里呢，马过的这龙马里呢，天地高呢，这些说希过真的嘛，这地么的热死。因此，这个在此地观想之时，比如说。宝生服饰当中的这个绫罗无余和珍宝八饰，如果此等你不知道的话，你怎么去观想呢？那么这个是不依你的，因此这个此等还是要认识的。哦呀，对，东部热很的呢，离东话是个他们在光那嘛，他们用的嘛的，热很的呢，光过热些。那么初学者唯有这样此地观想才能生具意的，不然的话是无法观想。因此这个一个一个此地而做观想。哦呀，对，或者那这个啥这个多什么子汤卡萨的日国开始的人呢的热但的那是日国开始的，这的这个年不这里有的嘛呀，热很的年呢的或者那这个多什么个是个里先我。这个大大个呢شغلة جابكم تقول تي تاسون نافزا تقول غورجن تارتاك وننتي دورنا جنشا تشكسمبو ريدي خندني هراتي جبصغي تاتي ويب كاتوك تاتي nda tamchi tawa mara tagmo dimozi da tanga ndrgo na amrije na ndrgo nya kuiten raz kana rang gombi kapse na tong ko ni hara chom yom zeng ngo tok na chi yokao samdung da main zga hara re khand ne ate tanx chik ne na shok chi sang dosem gom di ibja ton shok chi sang sem go tun da gom go ne le tong wa tun res。比如说，我们要画一尊佛像，金刚萨埵的皇像，那么这是同时画成一个金刚萨埵的画像或这个佛像是无法画的。那么画之时，首先是身体，就是头或者手或者腿或者服饰也或者头冠中，这就是说，13种报身服饰，此地而画了以后才能画好的。如此比喻一般的，我们在观想之时，而不应该大开心的有个金刚萨埵在某某部位，而是此地去观想。这样观想的话，那么就很容易把这个金刚萨埵观想出来。这13一边论，13sem古共等这个呢，这是。一边就是口中去念诵做白字面，而一边就是用心去观想金刚萨埵。哦呀，等这共，但是。donc bien ça tu sais tu vas réagir dans les sites tu vas ta jet ter rambochi bien jet ter tim chula yem nimma karmotan nimit chulwa
그 나라 랑진 마즈바 어네스톤 쳇다다고 공고스 与白曼父母无二双运，身体显而无自信，先空犹如水月和经中的银香一般，而就是袅袅分泌而作观想。也对，但어도지니 마카르모타 니미텐 트르나타 어도지니 마카르모이나 롱크 잔차축스음 지티요는스가 공고는리 테 니가고는 그때 노라 랑신티 마트바 네스톤 칠다다베시 공고는리스 与金刚白满佛母就是无二双运，白满佛母的这个身仍然是13种报身服饰所装饰、所装饰而作观想，两者的身体现而无自性，先空犹如这个水一般而作观想。也对，그 너라 랑진 마트 바네 또 쳇다다금 멜론에 또 우승이 가르바스타 잘람미를 요바스 곰고선 따트 고너리 때 하라지 곰년 마르팀다 지금 사르크즈 고토나 자가는 단자다는 딥지잔 세군이라 그 지금 tanka즈 샴자는 단자즈 다 지금 혹탕즈 고토나 자가는 단자 팀다 년 마리 회르나는 때그 얼나위 시그니티나 담도르나 그다 즈그 카토 입세 군리 안다 탐치도는 도르나 샹그 카르는 쓴치도는 만디 너즈고는데 노이 시그니터다 마락 살모존 공군리 타가 돈지 시그니세 군리 아테 돈 시그니티나는데 라운진 찌오는데 마트바 다 지금 사더 도스타 팀다는 대치가 어둡지 폼포다 지금 제가 고토나 미즈다요는데 팀다가 지완다 마이너스 건 회나는 치는 그 다와 그 다와는 치는 그 다와트 다와 주닌 돈는데 남그 다와 쳇다와 진도는 치나나 다와다 주닌다 논텀네 레타는데 노미 값이나 치나나 다와다 트바요너지나 돈라 트바요는 말이네 वेतर जनते मेलोना तो जुनी खरवास्ता बताओनते ता लम्मितोनते गुम गोन रेसे 那么观想知识呢，就是现而无自性，先空犹如随遇，或者说经中的音香般而明明了了而做观想的。观想知识就不应该这样去观想，不应该观想就是比如说在自己的梵顶上或在自己的前方有一个这个图像，或者是唐卡画，那么图像般的挚爱无般的这个图的这个佛像，或者是图制的佛像，或者说这个唐卡般或者制的像，那么这种不应该去画。比如说显现，那么显现部分是比如说它的这个身相。或者说，辐射，或者是收制，或者佛事等等，就是说明明了了。那么明明了了，就是显现部分这些明明了了，甚至是眼光当中眼珠都没有交杂起来而明明了了。那么空的部分呢，就不应该观想成，不应该观想成。如果图或者是唐卡画般的，如同这个水液般的，水液是有显现，但是没有实有的，如此般而应该做去观想的。也对。대르다스 라마타 위 니스메바 도르지 생활의 ರಂಗ 쇼르 ರಂಗ 카타 숙스 젤진이 주요바 대르다시 곰바티 다 님부터 위제는 게 땡지 또 비연스 观想金刚萨埵，就是在自己的头灯上的这个深尊金刚萨埵，你面向于自己，面向相同，以上就称之为是所依对之力。也对。tini tar daksar tabba tiyon tank ta jank ta live la char po main sark ta sirk ta rmupo dupchi jiram jin sim mit wimbor number ta main arnacha ne shan ji karmat sanchit mandi par salwala tonchane rmubo duchi khatak ta noto la so ba number ba frit samyo mi ba nam kar jatsun kharwagam hilwam tma mi ba stav tinchin sayu la ma tong gumbo dorji sanwa nis mi pi ranjin tug yihi nis mi ba ranjin tug
이희지 천차담 지바 덕당 샘친 탐칠라 특제와 진부 지서 공대 죽비 샹어 ರಂಗ 생 ರಬ್ 코르와 토마미 바네 존테 티 타르탈라 투크와르트 링어 역습 지르고네 득바 머기와 체 섬미 바르가 제와 제단 록바 제 소서 타르 돈바단 가르바 나오 상습 생활 합샤단 가르바 소마 링즈나 응악지 톰칙단 가르바 아 지틴비 나 수바다 증가바다 치르는 모사님 바라소바 디빌리 석스들 무스 전 탐칠라 로라라데 라마 두르지생 굽생어 라니 모산 직적은 좀 받아 집에 하zen 프레젠 시점 톨로 흑소 냠바 땅손레다 티 터타 샤과 곰고스 这种明观既不是观想成唐嘎或者壁画一样变平的，也不是观想成图像、景象那样实质无体、自性或者无形物的形体一般的。从显现的角度而言的话，包括主尊的双眼、黑白颜色在内，都是互不混杂的，观想的清清楚楚。从空性的侧面来说的话，没有一丝一毫的实质内气的血肉内脏等等，就像空中显现的彩虹或者是无尽水果宝瓶一样的。这样明观以后，就是自己诚心意念与大恩根本上师无二无别的护主金刚萨埵，您以大慈大悲垂怜我于一切众生。我自己从无始以来，迄今为止，生于意所造的10种不善业、无间罪、10重罪、8邪罪，违反外彼陀戒者律仪雷菩萨成的这个学处以及持密乘3位业界，背起世间的梦失和所望于无惭无愧等等，凡是能直接意念起来的一切罪孽，在上师金刚萨埵面前缅怀惭愧畏惧罪悔之情之时，心惊肉跳毛骨悚然发露忏悔，应该就这样去观想的。哦也得得ndırta dursim durji sanwa ta rang shola gumbi kaps durji sanwa tenit te tangka ta jangka ta ta jangha ngo priyo nda ta tangka z ngo priyo nda ta ta liv si gunre terta ndurna ta hara chi jaryo nda timda mayem patan ta sarka ta sirka ta ngubo ردوچي سي ګنريا سارکت سرکت چم تمچت رنګبو ردوچي ساده دوداننته زاندا رقت نوجنرنه دیرتاو کوننته ردوچي جرانجن ک مایم پاتن تګ سم میپاتا خوینا ویمبو سنرنا ترتا وندورنا تا سارکت دورکن دی چغاتاون سم مینک ویمبو ک نمبر تا ترتا مایم پر ګونګون ریسم。那么观想金刚萨埵在自己的梵定掌之时，那么就不应该观想这唐卡中所画的或者壁上所画的一边扁平，不应该这样去观想，也不应该观想这图像景象那样有实质物的，因为图像是图建的，或者是金子是做的，或者说铜做的这种佛像，或者是没有心的无情物，也就是图像和金像般的无情，不应该这样去观想的。哦呀，他was gum。the gum nyan marison tar quernar no chanin shanje karn sanchitona mandi pardona te aksartab gonre ta leton was ton ramba kan gum dan tir ga ta vartsipshan tiron ti se gunuri te simla leser da ron simla jonwa ton diga sig te shang karn sanchito ngomi yakwa gum tabje tundu yon rixon tar tendi kon नौचानी सेंजी करन संचुत मांडी बक्सरद तोचानी रंगुबो को दुचे खाट नोट लासो बनम बटबा फ्रुट सामजियोन मेनज ता तिमजु गोम गोन रेसे。那么观想知识从显现的角度而言的话，比如说这个金刚萨埵的这个双眼的黑白颜色都互不混杂而做观想，但这个的初学者是无法做到的。无法做到以后，刚才所选的此地一个一个去观想的话，最后就可能做到这样。互不混杂而能清清楚楚能观想的。那么从显现的角度而言，从空性的层面来说，就没有一丝一毫就是说挚爱的或者说实质的身躯的血肉内脏等等，而如是去观想出空中显现彩虹和五垢水晶宝瓶一样而做观想。
오야들 자손 들 남칼 자손 카르바 금 히르금 트마미 바타브 답시는 그 토르미 바세구누레 데르타브 전전 자유라마도 곰보도르지상과니 니스 미바게 데 라운지 찬즈 곰곤레스 也就是说，如同这个彩虹和五谷水晶般，就是内外没有挚爱的如此观想，那与大恩根本上是，就是与大恩根本上是无二无别的护主金刚萨埵呢，就如此而观想。哦呀，对，这个跟着是那听着的，这这个人呐，一起个牵扯到七八子公的人那么多，他们听着是讲那么是跟着萨埵的，那听着讲那的木西呢木工呢门前呢听着是个公人那么的，这一起就牵扯到七八，他的大当。semchen tam chilla onane tuk sewa chimbu ko onane te jis gon da de ju yon zga onane te ta ti yir ta shakwa shisa ki yir tenji top de timz gon resi 那么身就应该如此而去观想。那么这个就是说，金刚萨埵的意呢，就是具足大智慧、具足变知的，不是刚才的图像和镜像边是没有变知的，而应该就是说，此等大慈大悲的垂念我与一切众生的如此而观想，如此去观想就称之为是所以对之念。哦呀，对，timz个tim shangar的的人个shakwan dun ju igo ne ko na rdupa la rdupa yimberto na te josim ki go ne ya timz ko dorji sangwa ta ga na te blama ta ni sime ba dorji sangwa za gum da de tin dan da la rang ko na te seung korwa tuma me pa ne zon te ti tarta la mat ko vart la rangkon na te li nak yesam jer gone ardba mergeva che sonre ko na tata ko na re ardba mergeva chipsi ba la rang ta ti dorji sanwa gom di lama to dorji sanwa virme kam dantala rang ta jiwan korwa thuma mibane dorna dikpa mergeva chen dunju shanre ti tart jiwan korwa thuma mibane matang ta ta tarta ka kaps listen distang ta kharsan terang ka kaps dunju da nge li da nak yesam ji gone dikpa mergeva chen da ndarta nge jukyo tham chitta on te yara tholo ko zopar sur se da te shakwa tunju shek gone res 应该观想的尊前就是居住懊悔心。回心而做忏悔的，也就是在上属于金刚萨埵无二尊前，就是自己从无始以来迄今为止生于所造的10种不善念而做忏悔的。比如说无始以来自己是无法意念，但是说今生当中到现在就是生于所造的一切罪孽，就是说发露忏悔而成败的金刚萨埵而做忏悔的。哦也对，对，会那达达卡，基本地等个人个另外个门给我出现那人个达达占那的呢。对，他这基本地等个从你大马这个玩的，这个门给我出现把他们吃掉呢，马真是这样子应开始的呢，他论地那个的占过的呀，论地那个的马真是这样子呢，他。dawan dina matan karstera digba mergi wa chipsen na tang yo jit ko na te tan nan ta te da terta jent dawan di lon dinang jiwan di rang digba mergi linga digba mergi wa she ba start jiwa seram korwa thoma mi pa ne ngi tundu she yo na re sam da terta wala te shakwa she ko ne jo ba she ko ne res 比如说，就是此生当中，就是自己所造的10种不善念，从小开始所做的。那么就是说，就算是你从小所做的无法意念的话，今年当中的应该所意念吧，就是应该做忏悔。就算是今年当中你无法意念的话，那么此月当中的你应该就是意念吧。此月当中的无法意念吧，现今的你应该能意念吧。总之是现心生于所造的10种不善念的一切违背的一切罪状呢，就是说无始以来是造过的，无始以来造过这样的罪孽，应该就是说心中就是发露忏悔而做忏悔的。哦，也对，这他们知道呢，当然这个。ndota sheda samji zona na lama ta dorje sanwa ke kamdan ta na te chi ngo cha jixter njupa zge gone shakwa zhe gone rese
那么做过此等在上师和金刚萨埵面前就居住忏悔畏惧或罪悔之心而做忏悔的。呀，对，另外一什么就过年，对吧？没给吧，这是，咱们把俺说个，但的，的但立即过年。structure bata mapshim balim bata matsama shubata ngak gone zandam chama tsiksim ngancher yiji gone napsim ta nosim lokta son uak tertam durna ta mirgiwa chut ndo chigje ndo musam ji kanne honda da mirgiwa ch shen kon erdik base kudri at tamchila jobapshi tagan samme bar nga son ka ta di kere ko samme bar nga pap sepata map sepata taga jerukala ngansamje chakshon wata kere ko tangi matang dornam samme bar nga shibanda tamchita na te jobatin shi go rese 那么接着呢，就是说身语所造的10种不善业，比如说身，那么就是贪嗔痴，那么所思而所造的10种不善业，身所造的杀生、不逾矩、非凡行，语所造的这个，比如说除语、绮语、离间语、妄语，那么意呢所造的就是贪心、害心和邪见，此等10种不善业。接着无物见、杀佛、杀魔，或者是恶心、吐腐、生腐血。那么此等就是说应该发露忏悔而做忏悔的。哦呀，对，这下说我们心里就把结果过呢，当人个几万的等个理解做起么着的，对，马心把起么子啷，这个没从啊起么子晓得。真chim shada nganchar chim shada chama chim shada rena taga nafsim chim shada nosim chim shada inna lokta chim ye ta jiwandi kar sesto dan dan jubdan te uchate mirgiwa chizga mafsaq jizda ma dub jiz ma sa tanne te yon mar ko na tere terta tina jiwang 세르분 코르와 토마 미반니 팀 모조는데 코르알라 타바르도 chen 코르알라 데너리네 코르알라 데티코는데 머기와 쯧데 모마 싹요네 데 카르츠 테른 거는데 추구라 주신 침자는데 머기와 쯧데 또 머기와 즈거는데 쯧 연도 고고 가는데 머기와 쯧들라나 침자는데 와그미트 차수드 니치시데 춘주데 머기와 쯧요데 나 te tamchilan jobatan taga karsan teren de tane timzonante mergiwa chede chimzon rangonante rangonsum te ling ko goni shaje tertan mayna sem ko toqinanante ndorna mergiwa chede chimzonante nam togze jewa te tamchitonante dandar dikwa yonerine tela shakwa tundu shegoneres 居住会心而应该做忏悔的。不是，因为我们从就是我们在其身当中杀生杀了多少，不逾矩取了多少，或者非凡心做了多少，那么妄语说了多少，那么离间语呢、出语呢、绮语呢，同样就是贪心、害心和邪见都做了多少。其身当中，那么其身当中不要说无，那么做了多少呢？同样的无始以来，我们有没有做过？当然是做过，至今仍然在轮回当中漂泊去。无始以来做过10种不善业的，自然是造过很多的。那么其身当中，入佛门以后又造过了多少呢？那么有些是知道，而知道以后明明知道10种不善业，而且情识和灭世有造过多少呢？那么此等，那么现今呢，仍然呢，或者是生育心中的气的分别量又起了多少呢？此等仍然是有罪孽的，应该去升起懊悔心而做忏悔的。哦也对，没给我这，这个参没把人啊，这他们多那，他这个参没把心都觉得他会那怕杀人的，骂杀人的，这个这个他jarvi skala ngansam je chakshong jinanda tumda retan tan da tamchi tan samme bar senren samme ba sing du jita tarta ga chimda rezina ta ta chi ta chi jiwan di tang ga timda lingan sapchin sago di kawana warto meper ta dorje nyarwata onate chinjozika onane segunre lingambata timnyonla nyarwa chisika on lingambata lanate samme par nga singdu samme singdu jittertavla senresi
那么接着就是无无间，无无间觉就是杀佛、杀母或者恶心、出夫、神血。那么此等就是无无间。什么称之无无间？就是此生当中造了这么重的罪孽以后，就没有中因，而就堕入金刚地狱，就称之为是无间罪。这么的人呢？天地大个感受着这个我们的怕死，我们的骂死，我们的家里这个个人我们的超生就那的这么的那有那么的呢，但多那怕嘛啦马吉巴se个路的这么的，怕嘛啦这个马吉巴的呢，这个家里高上这个什么马吉巴这么的呢的这么的这个么可见那可有那呀这个家里个작전다다나 소럽지 이게단 dim다는데 공유 거전단다다나 다때단 찬다와즈고는데 소럽지 이게 뭐나 니나 작전단다 dim다 지금 요지 어째 랭은 썩어느랴 대탐질란 요바지 고느레지 那么此等无为间现今，我们虽然没有限量杀父杀母或者限量恶行出夫生血，但是对父母不敬或者对父母不敬或者对这个佛像不敬的，比如说我们对佛像这个打破或者是打碎这个叫佛像的，或者是这个经书就是说没有恭敬而就是夸过的，或者说这个佛经就是烧在火当中的，那么此等仍然是有罪过的。哦呀，对。timda yonri te chaka so yaran tension do na jobai de shakwa yiko ne na tere samme bar ngata chewa je so ak dan di chewa je de timda so ak khiba ke dalta de gomchin je on na te shag driba bu ke zi te ngbi nur je ne timda chewa je de te chaka so chi chewa sing du ji de ni ba chen kon这个这是呢意思。那么此等呢，应该做发怒而做忏悔的，这个十重罪。十重罪是比如说智者之手，或者是修行者之手、顶礼之手，或者说这个修行者的食物，或者是弥珠式的财物。那么此等用的话，就称之为是十重罪。我也对不对的？这下说这个有那个觉得，keep tell สิ่งที่ชื่อว่าจะดึกบ้าเช่นอะไรต่าง khiba tana yondan changgo na te tangwa so dat trina ngoma te dikwa chenre niba chenre ne ten khibi tal tan ru chenre se 那么此等是罪过是很重的，比如说智者和居住功德者坐在他的上方的话，就称之为是重罪的。对。这说zazavi gonere， 这就把里zazavi gonere， 这也是没hin的，个呢，我那我讲的那了，cipcenda， 年安da， 对面的做卡起的呢，他，当这的主要卡起的呢，这主要的个呢，的，他经批发的呢，对面的用的讲，个，他这公拉长送的是个人的，对面的。latsang yara tran go te so da dug chanda na ta to ngoma niba chenre ne timda checha tan hina mari ne ma hin ko niba khor yo ne ne te chaka ta dorsim gomde ta so da na joba yi go ne resi 那么此等就是说你们是有的，只是以前不知道，应该就是懊悔心而做忏悔的。比如说我们在每一次的这个15诵戒或者说10号的这个会供，那么此等我们就针对就是编排位置而做的。那么这个坐姿势就是比如说有这个是知者或者是功德者坐在他的首位的或上方的话，那么这个罪是很重的。你们以前不知道，不知道以后就是造过这种重罪的。因此，这个在念修金刚萨埵之时，心中一念而做忏悔的。对的，你这个说你把这玩意的。khiba ga tal sing du de tim da ne te ya za zu yi da de khiba yondan cha ran la lhna tim da cha ka ta tango son de dan dug jin da ta glat sa son de dan dug jin da tim da nyan mare se 这个是重罪，也就是所知者、所居住功德者们能比自己更殊胜的。那么此等就是不应该坐在他的上方或首位，那么这种是不允许的。哦呀，对，这个。gomchen ke shag senere ta chi gomba wa这个shag sar go na ti shag sa sa ka lat de son dug jin de ta sa so ma de ka yen de ne ta chi cha ja cha ye chi ga mo go ge se ko
尤其是大修行者，修行者在顶礼之时，那么坐在他的上方，那么这个也是罪孽很重的，但是很多汉族根本不知道。对呢，这个会拿公亲个马蹄儿相残呢，第连的上的卡马人可能，这个么什么都年的嘛的，相残用的跟哈儿子个一样的日的对吗？这家蹲住过那日子个。比如说一个大兄弟在下面顶你之时，那么你就不应该什么也不想，坐在上面，而就是当这个大修行者在顶你之时，你应该躲避在两边，应该这样做的。也对，这个像差了个有呢，人当就是日啥没有呢，当马儿这基本的是对我们山的种的呢，罗那人那马多，因为的讲过他的小气们啥的呢，因为的对们这马儿是。那么，如果就是说，当这个大修行者在顶你之时，你仍然没有任何躲避之处的话，那就是你应该以一种恭敬的心，处于低逆之位，就是恭敬心，这样的话应该是可以的。也对，对们这里当时俺说马蹄儿相差的了，这个相差的这个这些地他可能用的这还是日蹲着一。蹲着一那人的，这个日看马年那马儿也来们这个马儿个人都进来的，对面的呀个，这下说这个这个这个也话里个呢，对面的是那个那人那个那人的呢，马他用的那些面的个，对面的也没人跟那马儿这个是到这个那俺们这个假如是他们从我们这些，到这个这是个那个我们今年把让啥买个呢？等着俺说的这个也没够的，是那地方的也觉得这个让我听那也话的，俺我听那俺说话的是。比如说，就是每天讲法之前，我在下面顶礼之时，在我的前方的很多人就是说让在一边，或者是有些人就是说无法让，没有去处的话，手腕左腰是很恭敬是蹲在那里。那么就是有些人没有站起来，这样做是非常隐礼的，非常隐礼是应该这样，是应该做，是应该你们自己资方的话这样做是非常说，但对我而言的没有任何功德，好像以前一个国王到这里办的，不应该对我的话不应该这样做的，对我的话不隐礼的，而对你们自己的话应该这样去做的。也对的，对们这年的，这个呢公亲的学知性的都过的人啥个的，甚至那呢，对们这干那呢，马上这个人这个学生才会被第二，我个个Allah话你要有个朋友他会觉得满足的第干的这个。那么现今的你们可以也是认识了，就是说大修行者顶礼之前的话，坐在前方的话是重罪。认识以后你们这样去做，那么这个是非常好的。那么以后的话也是别人在顶礼之时，仍然是比如说这个袖子面子这样就是坐在前面，这种是不允许的。我也对，去嘛，我们亲戚学这些学个拉登就年的马里对。这个只把不个字这现在的，只把不个字现在，只把年龄些个那个咱们的咱年的马里是。就是大兄弟的顶礼的前方不应该坐在前方，站在前方的。接着就是说修行者的食物，就是闭关修行的食物不应该去，就是说用的不应该去吃的。人的只把不个字的那个啥子讲的说的讲的那这个你把全部用的这些。就修行者的这个食物自己去用或自己的吃的话，这个罪孽也是很重的。也对，都用个家不讲的只把不生的吃么子的呢？或者哪有这个只把不这个人呐，或者哪有这也吃那土个个家他们都开始的呢，当啊。或者呢，家参满都跟我的这家嘛，什么谈吧牛，这个人家嘛样吃牛个那牛，这个三把吃有那得牛，这个马子吃有那得牛，我们的吃有那我们的牛的，但得跟我跟啊家都你人，这个得跟我跟啊家都的，他地方定啊，是说啊，我们就什么国际啊都你人是，对不对？只把不过等于的错个状的那个，那个我跟你妈家谈吧，都过去。他的
tia se son de juba bu tia se son de rang ti zama zo dan juba bu go ti zama mandan itan mandan so ti ka juba bu sam go ji de nyonan jo na mine mrin rin jo na tim da chakal warchi fi nyan marina marto to dikwa chimbo te ri da mare dikwa yon rin na te si chi zama mandan ni chin sam dan zigja zan sam duk sam na de la warchi ya da sam go tor zin da samgochi gozinanda timda sheyonre to dribabu zid chenrina ra karzananati ucha chibazin sekambo zed zanatan shenata niba liutan tat dribabu zid chesingdu timda dribabu zid resi 修行者的食物其实或者用的话，这个罪过是很重的。修行者，比如说就是白日闭关当中，那么白日闭关当中，我就要闭关，闭关以后，比如说在闭关当中，我这个比如说这个大米就是30斤，或者说这个面粉，或者是糌粑或者酥油，在这个白日闭关当中，这个会够的，它就会定量，定量以后就是它就是在定量的在白日闭关当中会用的。如果你到这个闭关者之前，闭关者这个。闭关的时候，你去食用或者食的话，那么这个，因为它在这个闭关当中定能量的，那么中间你去食用它的或吃它的这个就是闭关者的食物的话，那么它就，因为定能量以后闭关当中就不够，不够以后它闭关当中就会出现障碍，它就要外出要购买这些食物以后，那么这个罪过是很重的。那么就是应该说修行者的食物是这样，总之是一般的修行者的食物是有一些罪过，但是说跟修行者的这个闭关修行者的食物相比的话，这个闭关者修行者的食物使用的话是罪过是很重的。哦呀，对门在这但是他的的这把不个这是的。这个我会诺儿子的，这我会诺儿生的，这他这个人个拉曼的，他这个他对面这些个努的，这个他诺拉人个这把些的，对了，学技能的些个努的，对面这样子的这些个。接着是弥都师的这个财物，比如说这个财物呢，就是上司的财物，对上司的财物生起贪心，而且就是用的话，就是这个罪孽很重的。哦呀，对，我觉得对，啥个的没怎么一个的呢？的，这把事情就得起来呢。的，人个对吧？啥点的另外吧，个他对吧？啥个把他们起来，really看的，我都是想话根本个人就把有的，你的到是鸟三节，有的对啦的，我啥的就这个就把这个观念啥话些观念这些。那么此就称之为四重罪。那么此等罪孽呢，就在金刚萨埵尊前呢的我这样做过，心中意念以后就是忏悔，恐惧心而做忏悔的。哦，也对，मार्तक जगह से रहा उधर जिसे वो चेक कम दंगे दिखा मर गया थम से शक नहीं ना हाउ सिखे ददन त मारे को ना उधर जिसे वो कम दन दान ना ते वरना मर गया चंगे लिगन दब नकन दब जवा सेमजिन दब जवा से मर गया च रे खंद रंग जम न थम चला मोचा तन जितन जो बाचिम बुज गोने यार सेम को सम नक जोत ते जो बाज ये गोने तर तगा दोर्जी संवा कम दंता न ते रंग न ते चवा विशेष न रे दिन समय बारंगा ले अंदर ता शेदा ता ता चिकन समय बारंगा ते ता वंगन सन मापसिन न समय बारंगा ते ता छान रवा समजिन द अंदर ता शेदा तगा चवा विशेष न तुजी ता न ता दिम जाज को न ते कोई ना दोर्जी संवा ता न लामा वीर में कन दंतला रंग न ता सिगे दिन ना 키바 그 장고다 진짜도 마히 마고다 됐는데 주기 처럼서 되는 키바 거는 따라서 다 키바가 장고서 다 뇨 때문에 섬 그래요 어찌고는데 곰 진짜가 마고는 거는데 긴담바가 곰친 탐치고는데 시장산 거는 시작을라다서 나타칸 거를 임바 음등뇨 단도 듣고 왔다는 안중에 마히 다는 듣고 임버다 희긴 듣고 임버다 모히는 또는 제가 금던 거는 시작님 삼제 그 주바보고 지나 잠뇨네 거는 주바보고 지 잠뇨네 어팀트는 나르가비 노래나는데 쇼도 뇨네네 대 탐치 또는 यार दोर्जी संग वा कम दंता होने ते सोरवा तब ददने ते जो पासे गोन रेसिंग
那么就在金刚萨埵尊前，我就是造作过十种不善业，我在你尊前就是说发露忏悔，哎呀，这样是话是无法忏悔精进的，也不依你的。那么在忏悔，只是在金刚萨埵尊前，就身所做的、语所做的或意所做的，心中意念而口中陈述，就是说忏悔畏惧，就是灰心居住而做忏悔的。同样的无间没有限量做过的，相似的做过，同样心中意念以后做忏悔的是重罪。比如说在知者之术以前不知道而做过，现今知道以后仍然要去做忏悔的，就是知者之手。同样的就是修行者的这个食物是吃过的，这个也是说以前不知道，现今知道以后仍然就是说心中意念而就是陈述给这个金刚萨埵而做忏悔的。同样的弥珠师的财物也是用过，以前不知道，现今知道以后也造作过的，造作一个心中意念，就口中陈述在金刚萨埵之前，就是说忏悔畏惧或者灰心居住而做忏悔的。也得得，也得得人得那咱们这样子，得这个말은 먼저 그래서 대체 지자리 지난 바 마시는 먹고 이제 다 지난 바 샤카이나 그 나르까 그 미히 그 소즈이나 그 미히스 那么今天就讲到这。那么此等不详细讲的话，你们也不知道；要详细讲的，自己也不是很懂。也对不对呢？其实对不对？没去，那这个说其实去的那个那面呢，自己么个那这个可刚什读什那的可拉家就切了上的地头人读东就马头就好，那那读么人什么人的对不对？我嘛没那的。这live什么？对不对？我嘛对不对？有就现在把个他看没个马戏呢？人家对不对？当然先那没得，过嘛没有的，对不对？屋里呢，对不对？他现在他跟他甚至的特色是什么？这家人怎么蛮吃的？那么在此等以前你们是无知道的，以前你们想坐在那里就是蹦蹦跳跳，就坐在那里什么也不管的。那么以前也没有人讲解或者是不知道，而现今讲解以后，就是说你们应该铭记心火，以后应该对此的应该谨记的。也对，对不对？这个是寻求的是怎他们呢？对，也那的，怎他们过那的。다 담비치고 시작네 따리 직등고 시작네 있나 다지 근데 여름 말을 그 시작해서 있나 되면 여름 그 쇼바죠 우리세 那么对此等应该禁忌的，以后也应该禁忌的。那么此等只是从时间或者除时间，那么除时间就不说了。那么时间的话，那么此等都是属于是一种献善的上品的这个就是行为的。也对人个些人。Sunam de tamchir ziba ni de toni ni be janama pamchi jiga nanchi valve chuba chubin sole doa dulvare go Oh